上是公上上，就是两点的一个报告。第一个就是我还写这个有关这个公民的这个出租的这个住宅，各位两位议员那个都报告过了，确实呢是影响我们住家的一个品质，因为我们这边有这么多里。人数呢，他1500户进来，1500户进来的话呢，我每户给他平均两个人就好了。比原先的那个平民住宅要多出大概4倍、3倍这样。本来是这个地方是一个环境，在东区来讲，我们这边一个是一个非常好。我常说，人家就问我说你住哪里，我说我住在信义区。都不敢讲说住在这个管制这个地方，那你说哎很好啊，我就跟他讲说哇，我们住的是平民住宅的地方。以前很多人都讲说，你讲说住在这里，没有人知道，你就说平价住宅就有人知道。那我希望说这一次我们都发那个都发局这边多考虑一下，麻烦就是说把这个建筑啊容积率呢，就是说跟刚刚那个。张老人在用的一定要降低啊，不能够那个这样子的话呢，会影响到我们周遭的居民的品质啊，交通的问题啊，还有就是说那些影响到我们每个人就是生活啊，人口密度环境就差了啊。第二点就是说。原先我们就是在1995年那个案，我们蔡局长有提到说38项啊，因为我们将来就是说这个开发以后建起来，那我们这边局长，我们这个项要封死那个96项啊要封死，那我希望就是说从38项我们打通到那个大道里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整个建起来以后呢，你这一封死，那造成我们周遭的这个居民呢，要到对方大道里那边呢，非常不方便。那弄起来以后，可以带动这个繁荣，减轻这个信义路将来就是福德要延伸6段，也可以减轻他们那个交通的问题。也对我们这边来讲呢也比较好，所以我就坚决就反对，就是说这个第一点刚报告的就是说容积率的一个增高。好，谢谢。好，已经有三位乡亲了，再请局处的